小奶豆搁这偷吃薯条呢，你看他怕我要，你看他还转过去，我不要啊，你放心吃吧，我不跟你抢。我一眼没看住他，他自己搁这吃薯条呢。你看一说他还转过去了，你那小嘴吃能伸下吗？你看那薯条啊，你有牙吗？奶豆，你就搁那剔牙呢？你跟谁学的啊？奶豆，你咋还剔牙？拿着小牙签儿。哎呀呀呀！奶豆，你看我啊！奶豆，你干啥呢？你太淘气了吧？啊，奶豆，下来。一辈子有多少的来不及发现，一直失去最重要的东西，恍然大悟早已远去，为何总是在犯错之后。喵喵喵奶豆，今天带你出来玩你高兴吗？奶豆，嗯，小奶豆过来呀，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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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呀，干啥呀？我不抱你，你就这样啊？奶豆只能拿一个啊，只能拿一个。哎，好宝宝，只能拿着一个啊，那嘴里都塞两三个了。刚才傻，预备开始。哎呀妈呀，哎呦哎呦，你俩赶紧抢，赶紧抢吃奶豆奶，快抢快抢快抢！小奶豆看电视呢，你能看明白吗？奶豆，再转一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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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一个我小小的胸膛起来。奶豆，这玩具好玩不？你喜欢它呀？它搁这抠着小眼睛呢。要亲亲它吧，亲一亲吧，可喜欢了。在你的心里我是否就是唯一，爱就是用我唱反着你。闭上眼睛跟随你的心，牵着我